新冠肺炎在全球依旧快速蔓延，冲击经济的表现，酿成各国的股灾风暴。美股呢，在2月27日时出现了恐慌卖压，道琼指数崩跌1190点，创下史上最大跌点。科技类股全面受挫，微软股价呢单日暴跌超过7%。微软解释呢，其原因是因为新冠肺炎的爆发令供应链受阻。苹果电脑下跌6.54%，亚马逊也赔掉了4.81%。Netflix 收盘时下跌了1.99%。年初以翻倍式成长的电动车生产商 Tesla 股价单日也重挫了12.83%。这不免让大家深思，这疫情究竟影响到什么，会让经济大萧条吗？疫情蔓延对全球经济冲击效应逐渐扩散，从刚刚提到那些上市公司，小至一杯手摇珍珠奶茶也受害。各行各业呢，没有想到这个经济原子弹来得又快又急。2020年第一季度已过大半，而新冠病毒的疫情对于全球经济的冲击范围与力度日益明显。撇开中国境内的经济影响不说，除了与中国经贸关系密切的国家之外，全球市场也开始感受到影响。最新宏观经济数字显示，中国近邻的日本经济开始紧缩，与中国经济关系密切的欧洲第一工业国德国的经济基本停滞。英国银行业巨头汇丰银行全球利润骤跌33%，日前宣布全球业务预备裁员35000人。国际航空运输协会预计，今年全球航运业经济损失将高达293亿美元。疫情所带来的全球需求下滑，作为全球第2大经济体和全球供应链中最重要一环的中国断链，对全球经济的负面影响也开始在重灾区显现。首当其冲的就是全球运输业，各国空荡的机场照已经不稀奇。来自路透社的最新数据显示，新冠肺炎疫情已经导致全球逾40家航空公司部分或全部取消了往返中国大陆的航班，其中包括了英航、美联航、澳航、法航等全球最大的一些航空公司。在大型国际航空公司中，总部位于香港的国泰航空据悉受到的打击最大，取消了90%飞往中国内地的航班，并要求旗下27000名员工无薪休假，以帮助维持运营。飞机停航，当然其中影响最大的就是观光业。光是疫情带给中国旅游业的收入损失预计超过5000亿人民币，相当于第一季中国国内生产总值的2%左右。华盛顿特区旅游局官员近日表示，预计今年国际旅客将大量减少，尤其中国旅客的骤减将极大的冲击华府旅游业。虽然华府绝大部分的旅客仍来自美国境内，仅有10%的旅客来自海外，但是国际旅客在华府停留的时间较长，平均停留6.2个晚上，国内旅客仅居2.6个晚上。国际旅客呢，在酒店、餐饮等方面的消费比国内旅客多27%，对华府的经济贡献更大。就算疫情得到控制，华府旅游业仍至少需要半年恢复。再来就是制造产业链，从美国的苹果手机到日本的本田汽车，全球约500万家的公司拥有中国供应商。目前各方关注与国际供应链密切相关的中国有关产业，由于疫情最严重的武汉和湖北省尚在封城状态，恢复生产的时间仍然未知。就单单武汉而言，武汉不仅是一个上千万人口的超大型城市，更是中国制造产业链上关键的一环，在电子、汽车、医药等领域拥有成规模的产业集群。如果武汉的生产和物流停止，一些湖北以外的产业链下游企业也可能会面临断供停产的问题。数据公司的统计显示，疫情引发的中国复工难，对全球供应链的负面影响十分明显。美国半导体行业与中国的关系尤其根深蒂固。中国既是美国半导体行业的主要制造中心，也是美国半导体产品的市场。更多全球大型制造业公司都经受着零件和成品生产断链潮的影响。不得不承认，中国已经发展成为一个巨大的消费者市场。在这个拥有14亿人口的国家，人们购买电子产品、时装、逛迪士尼乐园的胃口越来越大。这次的疫情，房地产业、奢侈品行业的冲击也是前所未见。10几年前 SARS 过后，中国历经了几个月的经济收缩，然后出现了大幅增长。这次的疫情和2003年非典时期相比，中国已经不是当年的中国，世界经济形势也今非昔比。
未来的经济局势还是有待我们观察，但唯一可以肯定的是，不管中国发生什么，全世界都将受影响。